穿越古代，浪天每隔一段时间就从人贩子手里买几个小姑娘回家，越年轻的越好，最好是懵懂无知的。所有人都在暗地里骂浪天是猥琐良商，专门霍霍小姑娘。可他们不知道的是，浪天这么做只是为了骗补贴。只因浪天获得了一个补贴系统，每天补贴10元钱，向系统购买大米2元钱1斤，1天的补贴就能兑换5斤大米。浪天靠着卖大米赚的钱租下了一个300多平米的房子，还买了3个豆芽菜一样的小丫头，目的就是为了骗取未来的补助。因为目前团队只有浪天一个人，而系统是根据每天每个人补贴10元钱买来的3个丫头还在考核中。浪锦绣和浪锦文正在往桌子上端饭，饭是浪锦衣做的。这3个丫头都是浪天前几天从镇上衙人手里买来的，觉得他们以前的名字不好听，便干脆给他们取了新名字，浪锦衣、浪锦绣、浪锦文，都跟着浪天姓。此时桌上放着4个碗，一个大碗里面的粥很稠，有肉有蛋，另外3个小碗里的粥就很稀了。对此浪天也有些无奈。锦衣啊，我都说了好多次了，不要这样搞区别对待，我又不是黑心人贩子，我也不缺这几碗粥的钱。老爷，我们有粥喝已经很好了。好吧，算了，随你们吧。还有，别喊我老爷，我很老嘛，喊我哥哥就行。好的，老爷。对此，浪天也没再多说什么，因为锦衣说的也没错，他们以前过得很差，现在能喝上稀粥就已经觉得很幸福了。有些事只能靠时间慢慢去改变，强硬的去改变只会让3个丫头感到惶恐。随后吃完饭，浪天回屋把米袋子拿出来。昨天和今天的补助加起来有20元，刚好买了10斤大米。锦衣，这里有10斤米，回头你拿去周老板的粮铺，然后再买点菜回来，其他的钱攒着。对了，现在攒了多少钱了？有346文。浪锦衣每天都要带着2个妹妹，数好几遍钱，他这辈子都没看管过这么多钱，生怕弄差1文钱。给我取300文来。锦衣从屋子里取出一个箱子，然后拿出2枚指甲盖大小的碎银子，这一个是1钱银子，也就是100文钱。然后锦衣又数了100枚铜钱出来给浪天，浪天接过后就出门上了街，走入衙人的门店。衙人在现代相当于中介，还没等浪天开口，衙人陈掌柜便已经热情地迎了上来。哎呦，浪老爷您可是来巧了，今天正好有好货色，绝对是您的心头好。看到陈掌柜那张老脸上露出的猥琐笑容，浪天是真想一拳头砸上去，因为他的名声就是被这老小子给败坏的，到处说浪天已经霍霍了3个小姑娘，还天天往衙人店里跑。浪天还是强压着心里的火气，不想跟这个狗东西多说一句话。把人带过来看看吧。陈掌柜不多时就带着一个中年妇女和一个看上去很小的丫头走了过来。这时浪天突然露出了惊喜的笑容，原来是系统提示浪锦衣的考核期过了，以后每天可以多10元补助，这下可是能宽裕不少。而且锦绣和锦文也都是同一天买的，下午考核期也能过，这下每天收入就从10元变成了40元。浪天这一高兴就没压住笑容，而陈掌柜却以为浪天是看到小丫头后才笑的，于是露出猥琐的笑容。本来这丫头太小，才8岁，今天这单买了能不能成还不好说，但是现在看来是铁定能成了，说不定还能抬抬价呢。这个外地来的浪老板可真是个畜生。娘，你不要卖大丫好不好？大丫一定好好听话，好好照顾弟弟。我去外面干活，给爹买药吃。娘，你别卖了我。闻言，女孩的母亲也是心如刀绞的流下了眼。如果能活下去，谁会卖儿卖女呢？但是家里的男人倒下了，要是治不好，留下我们孤儿寡母以后怎么活啊？浪老爷，你看这个小丫头怎么样？挺不错的，要是愿意跟我走，我就买下了。不急不急，浪老爷您看这丫头这么水灵，您要不再加一点？浪天不禁有些愕然，又看了一眼这小丫头的模样。想到这里，浪天淡淡的说了一句：“之后有合适的再联系我吧。”说完，浪天就站起身准备离开。刚刚收入暴增，浪天心情好激动，而且这母女俩也哭得太惨了。浪天实在不忍心拆散人家一家人，但陈掌柜却是懵了，不知道浪天是真的想走，还是欲擒故纵。万一浪天真的不想要了，那他可是得损失好几10文钱了。想到这里，他连忙喊：“浪老爷，您别走啊，咱们再聊聊，价格好商量啊。”这时，那个女孩的母亲哭泣着抓住了浪天大腿，一脸哀求道：“这位老爷，我卖。”浪天神色有些复杂，最终还是决定买了，因为浪天能看出，这个女孩的母亲若只是为了他自己，恐怕他就是死也不会这么做。但是若不卖，死的恐怕就不是他自己了。随后，浪天转身将2块碎银子拍在了桌子上。陈掌柜这次不敢再谈什么价格，急忙拿出契书来供双方画押。母女俩抱在一起，从开始哭到结束。而陈掌柜则是心情愉悦的快速完成了所有步骤，收了2个碎银子，拿出140文钱给了女孩的母亲，收费3成，净赚60文。美滋滋看着母女俩依依惜别，母亲不断叮嘱女儿要听话。浪天听着难受，只能打断他们：“我还有事，我该走了。”女孩的母亲左手握着钱，右手拉着女儿，久久不愿松开。见状，浪天有些无奈的叹了一口气。
当天每隔一段时间就从人贩子手里买几个小姑娘回家，越年轻的越好，最好是懵懂无知的。浪天今天像往常一样来找人贩子，遇到一对可怜的母女。你放心，他在我家过得一定比你家好。你叫李大丫是吧？这个名字不好，以后你就叫浪景元了。走吧，跟我回家。您是好人，我只希望你能善待我女儿，来世老夫人当牛做马也会报答您。我可以告诉你我家的地址，如果你想去看你的女儿，随时欢迎，我不拦着。这位老爷，老夫人懂规矩，不会上门误了您的眼。没事的，你想来就来，走吧，景元。景元跟在后面，一边走一边流眼泪，既是因为从此要和家人分离，也是因为对以后生活的未知感到害怕。老爷，您回来了。别叫老爷，叫哥哥。好的，老爷。浪天有些无奈，怕是真改不过来了。怎么搞了一身的土？不是说了不让你们干活吗？咱们在这里又不会住很久。没事的，老爷，我们闲着也是没事做。闻言，浪天不禁感叹：多好的几个丫头啊，可惜命都不怎么好。随后，锦衣也注意到了浪天带回来的小女孩，不禁问道：老爷，这个小姑娘是？我刚买回来的，以后就叫浪景元吧，是你们的妹妹，要照顾好景元。锦衣，你去给她做点吃的。锦绣、锦文，你们俩别干活了，去烧点水给景元洗一洗，照顾好妹妹，身上都有味道了。是，老爷。三女都是欢快地答应了下来，这也让一直抹眼泪的景元安心了不少。毕竟看到和自己年龄相仿的几个女孩都表现得十分欢快，也让她预感到以后自己的生活不会太差。你们几个谁会针线缝衣服啊？老爷，我们都会。没想到几个小丫头居然都会，不过也正常，毕竟在这个时代，女工和厨艺是每个女孩子的必备技能，可以做得不好，但是不能不会。就连景元都是小声开口表示她有，因为分别前母亲就叮嘱她一定要表现出自己的价值，要勤快，要听话，要少吃多做。你们去忙吧，我要出去一趟。然而浪天才刚离开，几个女孩子就叽叽喳喳了起来。你们给景元烧水洗澡，我去给她弄点吃的。好的，大姐，你去忙吧，我们会照顾好妹妹的。就这样，景元迷迷糊糊的被两个比他大一点的姐姐拉着进了屋，两女一边和他说话，一边和他讲这里的好，使劲夸赞老爷的好，让他不用害怕，然后给他洗完澡，拉着他来到了桌子边，桌上放着一碗热腾腾的米粥，很浓很稠。看什么呢？快吃啊！难道你不饿吗？景元咽了咽口水，艰难的开口：几位姐姐，你们吃吧，我不饿。不是，我饿，但我只要吃一小碗野菜粥就能饱，我不用吃米粥的。锦衣知道他这是怕生，于是开口：你快吃吧，我们早上吃过了，也是吃的米粥，我们还有活没干完呢，先去干活了。你把粥吃了，别凉了。说完便带着两个妹妹走了出去。我跟你们去干活。干活可以，但是要先把粥吃了再去，我们先走了。说完，三人离开，景元这才小心翼翼地端起碗，闻了闻，只感觉香甜扑鼻。距离他上次吃米粥已经不知道是什么时候的事情了，好像是去年过年的时候，而且没有这么浓稠。在这里真的能每天都吃到米粥吗？如果是真的，那我愿意每天努力干活，天不亮就起来，天不黑就不睡觉。不知不觉间，一碗粥就已经被他吃光了，碗干净的就像洗过一样，就连他的小肚子也是微微的鼓了起来，甚至觉得再来2碗他也吃得下，就是撑死也得把粥喝完再死，毕竟这实在是太香了。现在锦衣他们几个已经过了考察期，等过几天景元也过了考察期，那一天就是50元的补贴，2天就是1两银子。现在每天花销30-40文钱，开销不算大。系统，帮我在附近找一块风水宝地，我要闷头发育。系统提示：在方圆100里内选择合适建村地点，需要100元，是否确认？这么贵，还是算了吧，等再领几天补贴再说。下午，锦衣做好饭，饭桌上每人都有几个粗粮饼子，炒了一盘青菜，还有一盆汤和一小碗咸菜。景元看到这些东西，大吃一惊。地主家里才敢这么吃吧？这一顿饭不得10几文钱啊！但是没想到，浪天往桌子上一坐，却是满脸的不高兴。家里的大米没有了吗？这标准怎么降了？青菜里面怎么一点肉丝都没有啊？闻言，几个丫头吓得大气都不敢喘。锦衣也是紧张的站起来。老爷，您今天买了锦元回来，刚刚还给我们买了那么多棉衣布料，所以我对不起老爷，家里还有鸡蛋，我去给你煎2个鸡蛋。看着几个丫头脸上恐惧的神色，浪天不由有些自责。多煎几个大家都吃，都跟你说过了，我有钱，不用担心。你这小管家婆净替我瞎操心。好的，老爷。
片刻后，锦衣端出来几个煎鸡蛋，给浪天碗里夹了2个，其他人一人1个，他自己却1个都没要。浪天知道这丫头是自责了，于是从自己碗里夹了1个鸡蛋放在锦衣碗里。在所有人都吃不起饭的时代，浪天却能每天都吃3菜1汤。别说话，安心吃就是。锦衣乖乖坐下，鼻子一酸，低着头，不想让其他人看到他眼角溢出的眼泪。1个鸡蛋3文钱左右，5个就是15文钱。景元根本不敢相信自己有朝一日居然能配得上这种餐标。第一天来到老爷家，他感觉这一整天都跟做梦似的。吃完饭，他跟着3个姐姐回到西屋，早早的就躺下了。宽敞的大通铺，睡下4个小丫头，绰绰有余，盖着老旧却温暖厚实的被子。小丫头恐惧不安的内心充满了安全感。如果这是梦，那我希望永远都不会醒来。第2天天还没大亮，不知哪个邻居家的公鸡就开始打鸣了。景元也被惊醒，直接坐了起来。如果是在原本的家里听到鸡鸣，他就要立刻起来跟母亲忙活，有干不完的活等着他。但此刻的他确实有些茫然。突然他想起来了，自己昨天已经被卖给老爷了。想到这里，他又是悲从心头，扭头看到锦衣姐姐坐起身来。锦衣姐姐，我们今天干什么活？我们没什么活要干的，老爷起得很晚，所以做饭也比较晚。我是习惯早起了，睡不着，所以才起来的。你还是再睡一会吧，等会和锦绣、锦文一起起床就行。景元听话躺下，但是已经不记得多久没睡过懒觉的他根本睡不着，所以等锦衣出了屋子，他也穿上衣服起来，来到院子便看到锦衣正拎着1个小桶要出门。睡不着了？看来咱们俩没有锦绣、锦文有福气，他们俩来的第2天，听说不用起早，马上就能继续睡着了。刚才我看了一圈，也就是水缸里面的水不多了。既然你起来了，就和我去打水吧。好的，锦衣姐姐。拿最小的就行，毕竟就这么点活，干完了我们可就没别的活可干了，就只能偷懒了。听到有活干，景元也有了安全感，于是他连忙跑回屋子里拿木桶。景元知道这是锦衣在照顾他，但还是听话的拿了个小桶，两人打了半桶，轻轻松松的拎回来，如此几趟，水缸就满了。你饿不饿？要是饿的话，我就现在做饭。可老爷不是还没有起来吗？没关系的，老爷人很好，也不在乎这些。好像咱们能吃饱穿好，他会更开心。老爷从来不会拿我们当下人的，是真的当做妹妹照顾的。不过老爷好归好，我们还是要明白自己的身份。锦衣这话也是在提醒景元，不要时间久了就忘记了彼此的身份差别，反而起了怠慢之心。不久后，浪天也起来了，5个人一起吃了早饭。吃完早饭，浪天就独自一人拿着20斤大米的袋子出门了。浪天对外的说法是家里是做粮食生意的，所以家里囤了点粮食，用以解决日常所需，还和镇上一个粮食铺老板说好了，市价22文的大米只要20文，老板也省去了收货的时间精力，已经合作了大半个月了，渠道稳定。回来后，浪天第一时间就把4个女孩叫了出来。开工资了，都快来！浪天从怀里掏出4个拳头大小的小布袋，放在桌子上。老爷，什么是工资？就是月钱呀。老爷，什么是月钱？呵呵，几个见识浅薄的小丫头，你们知不知道大户人家的丫鬟都是有月钱的？几个小丫头惊疑不定，不敢相信这是真的。签了卖身契还给钱吗？当然了，大户人家都是这样的，而你们几个也不是丫鬟，那就给你们零花钱，反正都差不多的意思。暂时每个月给你们1人100文零花钱，以后还会涨。愣着干什么？1人1份，都来拿呀！几个小丫头，你看看我看看你，却没一个人上前去拿。毕竟他们从来没想过自己居然也会有资格拥有自己的私产。浪天看到这一幕，只能无奈的把钱袋一个一个的塞到他们手上。锦衣拿着钱袋，感觉像是烫手一样，红着眼问道：老爷，你给我们钱，不是要赶我们走吧？浪天也知道他们的心思，于是为了安他们的心，假装生气的说：想什么呢？你们都被卖给我了，一辈子都得跟着我，将来就是死了都不许埋到离我太远的地方。几个小丫头也是被逗得破涕而笑。景文擦了擦眼泪，大着胆子问：老爷，这钱真的给我们了吗？是我们自己的钱了，想买什么都可以吗？对，就是你们自己的钱，爱怎么花怎么花，就是丢在井里我都不管。我们又不傻，才不会丢到井里呢。就数你最鬼精鬼精了。好了，现在钱发了，我要去睡午觉了，你们爱干什么就干什么吧。浪天说完便转身离去。这是几个小丫头人生中第一次拥有了自己的钱，而且是足足100文之多，兴奋的不知道该做什么好了。过了好一会，兴奋渐渐退去，景元皱着小眉头：我爸爸病了，不知道怎么样了，我想把这钱拿回家给我爸爸治病，老爷知道了会不会不开心啊？应该不会，老爷说了，这是我们的月钱，完全由我们自己做主，你想拿来干什么都可以。
那我要回家一趟，把钱给我娘。我也想回家看一看了。作为大姐，锦衣也了解其他人的想法，于是开口提议：谁想回家就回去看看吧，但不能久待，尽早回来，更不能一去不回，不然我就报官把他抓回来。浪天每隔一段时间就从人贩子手里买几个小姑娘回家，越年轻的越好，最好是懵懂无知的。在所有人都吃不起饭的时代，浪天却能每天都吃3菜1汤。谁想回家就回去看看吧，但不能久待，尽早回来，更不能一去不回，不然我就报官把他抓回来。大姐，我又不傻，回去了吃不好睡不好，还要起早贪黑的干活，在这里舒舒服服的。老爷对我们那么好，我傻了才会跑。那就各自回去吧。景元，你爸爸病了，不知道要花多少钱呢，我这份你先拿去用吧。不，大姐我不要，我还不起。老爷不是说了吗？这叫月钱，以后月月都有，下个月你还我就好了。可是大姐你不回去吗？听到这里，锦绣一把捂住了景元的嘴，拖着他就离开了。景文赶紧追了出去，似乎是想到了什么，锦衣也紧随其后。回去给钱可以，但不许说这钱月月都有，就说老爷有喜事给了赏钱，我们都不是小孩子了，别给老爷招惹麻烦。几个小丫头虽然不大，但在这个环境下，思想成熟的都很早。她们知道锦衣姐姐的意思，是怕他们家里人以后月月跑来要钱，甚至找上老爷。我们知道了，锦衣姐姐。而等到几个妹妹都离开了，锦衣则是默默回到屋子里，坐在床上，眼泪突然哗啦啦的就下来了。浪天走进来，看到这一幕，想勉强挤出笑容，却怎么也挤不出来。真是个可怜的丫头。浪天坐在她身边，搂住她瘦弱的身躯，安慰：锦衣，我给你取名浪锦衣的时候就决定了，以后拿你当亲妹妹对待，所以你并不是一个人，你还有个哥哥，你的哥哥会照顾你，会爱护你，会为你准备嫁妆，让你风光的出嫁，让你婆家人不敢小瞧你。只要我活着，就会为你遮风挡雨，不让任何人欺负你，哪怕是你亲爹都不行。闻言，锦衣再也抑制不住眼角的泪水，像是决了堤的洪水，抱住浪天放声大哭。景元这边刚回到家，二弟立马高兴地跑了过来。大姐，是大姐回来了。听到动静的母亲从屋里走了出来。大丫，你怎么回来了？你这丫头胆子也太大了，怎么敢偷跑回来？现在家里已经够难的了，要是对方因为你跑了而报官，那后果简直不敢想象。娘，我没有偷跑，我是请了假才回来的。请假？你昨天才过去，这才1天，人家就给你假，你当你娘是傻子吗？娘，不管你信不信，反正我是请假了。我回来也是因为有事，等会我看看爹就要赶紧回去了。就在这时，屋里传来了虚弱的声音：“是大丫吗？是大丫回来了吗？”景元眼睛一红，就冲进了屋子里。此时屋里的床上正躺着一个干瘦的中年人，他强撑着想要坐起来。大丫，爹对不起你呀！爹，你别这么说。景元泛着泪花，然后扶着父亲躺下。爹，我现在过得挺好的，住的房子不漏风不漏雨，晚上睡觉有被子，吃的比家里好很多。昨天老爷有喜事，今天给了赏钱，我拿回来了。你一定要好好养病。听到这话，景元他爹一愣，眼神里透出无限的哀伤，举起拳头狠狠地砸了床板一下。还喜事，畜生啊，畜生！景元懵了，不知道他爹这是怎么了，这不是该高兴的事情吗？而后面跟进来的景元娘也是一愣，同样目露悲伤，很想抱住女儿再大哭一场，但是看女儿走路这么长，仿佛又不像那么回事，于是把景元拉到一边。你说老爷的喜事是什么喜事？不知道啊，老爷只是说有喜事，具体是什么事没和我们说。听到这话，景元娘松了口气，走过来在丈夫耳边小声地解释了一下，夫妻俩仿佛卸下了千斤重担一般。这是200文，拿去给爹买药吧。100文是我的，还有100文是另一个姐姐的，她好像没有家人，就把钱借给我了。以后我再得到赏钱再还给她。好人啊，都是好人，没想到你这丫头有这福气，去到了好人家了。回头我和你爹要给人家浪老爷立长生牌位。娘，我回来有一会了，也该回去了。下次我再得到赏钱什么的，会再拿回来。听到这，景元娘张了张嘴想拒绝，但又没有说这话的底气，只好吩咐景元回去要好好干活，给人家浪老爷当牛做马，以报答人家的大恩大德。景元不好意思的点头，毕竟他不好意思说没什么活干，自己可以天天待着。走出大门，回头看了一眼破败的家里，虽然现在家里很差，但是未来很光明。老爷说每个月都有赏钱，1个月100文，1年就是1两2钱银子，这些钱已经抵得上家里半年的花销了。他才8岁，居然就已经可以养家了，这种自豪感简直爆棚。所以他回去的脚步也变得轻快了起来。3个请假回家的女孩都回来了，就像景元说的，除非是蠢死了才会逃走。这里每天吃得好住得好，没什么活，老爷人还好，而且还有月钱。
地主家的小姐日子过得也就不过如此了吧。此时浪天满脸高兴地走了过来。这些天我找人修了个寨子，在距离清流镇10几里的地方，你们跟我一起去瞧瞧。当4个小丫头来到新寨子，一个个脸上都满是兴奋。老爷，以后这就是咱们自己的家了吗？浪天每隔一段时间就从人贩子手里买几个小姑娘回家，越年轻的越好，最好是懵懂无知的。在所有人都吃不起饭的时代，浪天却能每天都吃3菜1汤。老爷，以后这就是咱们自己的家了吗？是啊，这寨子很简陋，等以后有钱了再考虑推倒重建。大家去后院选好房间，我再让家具店的王老板帮忙弄一些家具来，就可以住了。太好啦！系统提示：万里之行始于足下，恭喜获得固定据点，奖励团队及抽奖1次，可根据您的需求范围选择抽奖。还能抽奖，给我抽，最好是方法简单易操作，还能赚钱的。恭喜获得一体式蒸馏器1台，请选择指定放置地点。蒸馏器，这有个屁用！先等等吧，回头我想好了放哪里再说。浪天有些小失望，他本来以为是一项技术呢，比如类似海水晒盐这类超级暴力技，再不济能造出点什么其他稀罕玩意的技术也可以。没想到只给个这玩意。浪天无奈地溜达到后院，看到几个丫头叽叽喳喳的在选择房间。反正现在家里房间多，你们1人1间呗。喂，王老板，家具送来了没有？我已经到了。我已经差人送过去了，应该快到了。浪少爷，您稍等一会。老爷，您又换新手机了呀？那台旧的呢？旧手机我直接放爱回收卖了，可方便了。全国近2000家门店，下单就有工程师免费上门回收，价格满意现场打钱。我那台用了很久的 vivo X100 Pro 还卖了2000多，不愧是上市公司。要我说，回收手机、平板、笔记本找爱回收准没错。这么好，我也去把我那台旧手机放爱回收卖了，到时候就可以把新房间好好布置一下了。但几个丫头最后还是选择了2人1间，锦衣和景元1间，另外2个稍微懒一点的丫头1间。浪老板，这些家具要安放在哪里？锦衣，你去安排一下，前院、中院各找5个房间，把这些家具安好。好的，老爷。锦衣也是第一次指挥别人干活，多少有些紧张和激动。当然，平时指挥3个妹妹干点小活什么的。锦衣小姐，我们都听您的，这些东西搬到哪里？锦衣小姐。听到搬家具的汉子喊自己小姐，锦衣内心有些小雀跃，但面上却不动声色，同时暗自下定决心，不能给老爷丢人，开始安排他们搬东西。随后几个丫头忙活着打扫新居，一直忙活到了快天黑，锦衣才想起来还没吃饭，于是叫上几个妹妹开始做饭。为了乔迁新居，向来有些小抠门的锦衣难得大放一次，做了4菜1汤，配上雪白的焖大米饭，吃得浪天赞不绝口。你们吃完先别走，到前院来，我们开一个家庭会议。老爷，什么是家庭会议？以后我会做很多事，我一个人根本忙不过来，所以你们都要帮忙做事。老爷您放心，锦衣一定好好做事，把您和这个家照顾好。我说的不是这种，是事业上的事，大概就像镇上那些掌柜们做的事。老爷，我们也能做掌柜的吗？可掌柜不都是男人吗？景文有些好奇，显然是有些憧憬，甚至他脑子里已经有画面了，和一群大叔们坐在一起高谈阔论。当然可以，咱浪家要有格局，谁说女子不如男？可大家都这么说呀。浪天无奈地瞪了景文一眼，这小丫头一天天的净拆自己的台。好了，这些事以后再说，现在开始第一项。锦衣，家里现在有多少钱？老爷，这几天咱们买了好多东西，家里还有4两银子和320文钱。我现在的渠道可以稳定每天赚500文，不过2天赚1两银子，1年才100多两银子，太少了。几个丫头有点懵，1年100多两银子还少吗？就是整个清流镇1年能赚100两以上的也没几个。以后咱们就多了一个主营方向，卖酒，卖好酒。几个丫头顿时叽叽喳喳地问了起来。浪天也没多解释，只说东西还要几天才到，便开始了下一个议题。以后我准备每天抽出1-2个时辰教你们认字和数学，将来你们都要做管理，不懂这些可不行。伴随着浪天的话音落下，原本热闹的房子却是直接安静了下来，几个丫头仿佛石化般愣在原地。老爷，您说的是真的吗？您真的愿意教我们读书认字吗？毕竟在大家的观念里，读书是一件很高大上的事情，想培养出一个读书人，那代价沉重的可怕，不是农户人家可以奢望的事情。一个读书人吃穿用度笔墨纸砚加起来，1年最少也要20-30两，这对普通百姓来说就是天文数字。我就是教你们一点算术和识字，够用就好了。你们还打算去科举不成？我准备雇佣长工，负责在周边开垦荒地或在家里做工，招募的人数和工钱，咱们要好好商量一下。毕竟咱们现在不算富裕。那您打算开垦多少亩地？
如果先招募20人左右，一天需要支出多少工钱？男女老幼不限。毕竟浪天在乎的就是人口数量，男女老幼无所谓，反正都是一个人1天10元补助。而锦衣则是快速的在脑子里计算着，然后说道：一户5、6个人，拥有2、3亩地，一年下来交了税，留下一半吃的，剩下卖掉可能只有1两银子左右，一年下来基本没有结余。如果老爷开了荒地，少收点税，应该能吸引一些人过来。我不打算收税，也不给分地，这些地我准备种一些好东西，我就给工钱，你们说给多少合适？如果要自己买粮食，那一户人家一年大概要花1两多银子吧，买粗粮做粗粮、野菜、饼子和粥，应该能生活下来。没错，我以前在家吃饭都是野菜占大头，一家人也就花1两银子左右就够了。浪天以这个数据为参考，一户人家平均5、6个人，夫妻俩加上1、2个半大孩子做主力，一年需要花1500文左右的话，平均1个月就是125文左右，翻个倍就是250文。250不怎么好听，那这样就以一户人家每个月300文的工钱为标准，先招募几户人家试试。穿越到10斤大米就能买一个丫头的古代，浪天不仅买了几个丫头，还要把他们全家请来做长工。啊，老爷真要给这么多吗？多吗？我觉得还好吧。想到能赚这么多，锦绣忍不住问道：那老爷真的男女老少都可以吗？我可以让我爹娘来吗？锦绣，锦衣直接怒喝打断，示意他别再说了。锦绣被吓了一跳，连忙低着头：对不起老爷。别怕别怕，反正我需要人手，用谁不是用呢？你们几个小丫头都可以叫家人过来。锦绣、锦文、锦元感动的又哭，扑通一下跪在地上给浪天磕头。浪天拉起来这个那个又跪下，浪天彻底无奈了，只好出言道：都起来都起来，要是不起来就不让你们家人过来了。这么精彩的剧情最适合在家边运动边看了。说起运动就离不开一双好鞋子，想要确认自己买的鞋子是否正品，推荐得物 App 的专业鉴别功能，只需上传图片，最快几分钟出鉴别报告。得物鉴别团队已经累计鉴别超6亿次，覆盖鞋服、箱包、美妆、手表、玉石珠宝、酒水、宠物等19个品类，专业可靠。快点我评论区链接试试吧。第二天，锦衣坐在椅子上，摆出一副小大人的样子。4个丫头穿着同样款式的新衣服。现在你们都姓浪，这里才是你们的家，老爷才是你们的亲人。要是让我发现有人违反刚才说的规定，那我就把他和他的家人一起赶出去。我刚才说的话，你们都记住了吗？锦衣这是在给3个丫头立规矩，免得他们家人来了之后生出一些不好的事情。3个丫头也是非常懂事的指点。我们记住了，大姐。记住就好，走吧，去见见你们的家人。说完，锦衣便起身带着几个丫头往前院走去。在前院等待的3户人家都听说过浪天这个人渣不爱美人爱少女。锦衣昂首阔步的带着3个丫头走出来，往出一走，还真有那么点气势。看到等了这么久，3户人家都还规规矩矩的待着，应该都是老实人，锦衣很是满意。各位叔伯，我是浪锦衣，我代表老爷欢迎各位的到来。锦衣姑娘好。这就是传说中帮主人家管事的大丫鬟了吧？说话穿着可真气派啊！你们都是锦绣、锦文、锦元的家人，不用太拘束，但也要守府里的规矩。老爷不是苛刻的人，只要你们守规矩，老爷自然不会亏待你们。锦衣说话的时候有点文绉绉的，让人感觉气势不符。这也是昨天他拉着浪天问了半天，又独自一人彩排了好久，才说的这么顺利。守规矩，我们一定守规矩。府里的规矩不多，首先就是没有人招呼，绝对不许踏入后院，要是有事也要在门口禀报，谁要是触犯了规矩，别怪我无情。说到这里，锦衣脸一冷，吓得10几个大人小孩大气都不敢出。眼看效果达到了，他的语气才缓了下来。你们可以住到中院，一家挑2个房间先住下，如果感觉不够住，就和我说，你们几个带着各自家人安排一下。好的，锦衣姐姐。穿越古代，浪天不仅疯狂买丫鬟，还让他们全家都来上班。你们几个带着各自家人安排一下。好的，锦衣姐姐。锦衣转身往后院走去，回到后院才松了一口气，刚才他都要紧张死了。而在院子里的浪天也是冲着他竖了个大拇指。刚刚我偷偷过去看了，听到你训话了，做得不错，比我强。锦衣，以后咱们这个家可全靠你了。老爷，你别取笑我了。院内伴随着锦衣的离开，在场众人这才仿佛活了过来。一些孩子想要动弹，都被父母拉住了。毕竟锦衣虽然走了，但还有同样打扮的3个丫头，自家的闺女好说。可谁知道另外2个是不是好说话的，不能让自家闺女被笑话。随后3个丫头各自来到自家父母面前。小妮，我们住哪里？再次听到小妮这个称呼，景文只感觉好别扭。娘，以后都不要叫我小妮了，叫我景文吧。你这丫头说什么胡话呢？我都叫了你。但她话还没说完，就被丈夫拉了一把。听丫头的，景文多好听啊，别让丫头被同伴笑话。景文娘愣了一下，目光变得有些黯然，想到王小丫已经被她卖掉了，现在在她面前的是大户人家的丫鬟浪景文。景文顾念旧情，愿意拉他们一把。他们要守规矩，
想到这里，便勉强扯出一个带着讨好的笑容。那就麻烦你了，景文，帮我们安排一下住宿吧。景文愣了一下，他听出了母亲声音里的讨好和疏远，一时间心头出现了难明的酸涩，但还是点了点头。好的，父亲母亲，我这就告知老爷。景文，你换新手机了呀？那台旧的呢？旧手机我直接放爱回收卖了，可方便了。全国近2000家门店，下单就有工程师免费上门回收，价格满意现场打钱。我那台用了很久的荣耀 Magic 6 Pro 还卖了2000多，不愧是上市公司。要我说，回收手机、平板、笔记本找爱回收准没错。这也太好了吧！我也去把那台旧手机放爱回收卖了，还能补贴家用。跟我来吧，大驴、大牛、大马都跟上。姐，我们以后真的可以住在这里吗？这里可比我们家里的茅草屋好太多了。大驴，以后好好干活，老爷就不会亏待你。等你大了，一定能娶一个好媳妇。姐，我不要媳妇，我要是努力干活，老爷能不能给我也起个像你一样好听的名字？别人都笑话我是驴，我不喜欢驴。你好好努力，到时候姐求老爷给你取个好名字。大牛大马也凑过来，喊着他们也要取名字，不要娶老婆。没过多久，3户人家就安排妥当了。于是锦衣把大家召集了起来，将3个小袋子放在桌子上。老爷知道你们家里都不富裕，所以给你们预支了些工钱，一家500文，家里缺什么就去添置一些。众人不敢置信地看着桌上的3个小袋子，500文他们一年忙到头，最后卖粮的时候才能见到这么多钱，现在就这么轻飘飘地摆在面前了。预支的钱回头从工钱里面扣就好了。工钱的话，我和老爷商量了一下，以雇佣的方式来算，几位叔伯上1天工，暂定是10文钱，家里的女人7文，半大的孩子也可以做工，根据年龄可以拿不同的工钱，这不是固定不变的，根据表现，工钱随时可能变化。工钱10天1结，有什么问题可以来问我，要是没什么事，明天开始正式上工。几个男人的呼吸都急促了起来，一天竟然能拿10文钱，一年就是3两6千5分银子，一般家里有10亩8亩田的大户主，一年也未必能赚这么多。想到这里，景文他爹王大狗当即开口表示：锦衣姑娘，我有问题，我们不想休息，我现在就可以上工，我全家都可以上工。锦衣瞥了一眼正在疯狂炫着馍馍的小萝卜头，说道：小孩子1天1文，但还是休息1天吧，孩子都撑成这个样了，还能干活吗？就这么说定了，明天开始上工。说完，锦衣起身往后院走去，但看到几个丫头似乎还想留下来和家人多待一会，锦衣立马就拉下了脸，吓得3个小丫头赶紧跟上。伴随着几个丫头的离开，众人这才感觉压力一轻，老婆孩子都被打发去干活收拾新家。3个男人在一起闲聊，小半天过去，3家人也熟悉了不少。大宝兄弟，听说你前些日子病了，恢复的怎么样？这还是多亏了大丫。哦，不是景元，景元拿了钱回来，我吃了好些天的鸡汤，恢复的挺不错的。随后几个人的话题纷纷转向各自的女儿，都是各种的骄傲，同时期盼女儿有朝一日也能像锦衣姑娘那样有气势。与此同时，后院几个丫头回来也被浪天叫了过去。来来来，开支了，开支了！以后咱们也10天1开支，一次开支也开100文。咱们可是技术人才，自然得拿壮劳力的工分。几个女孩子不知道什么是工分，但知道钱是好东西，而且不是第一次开支了，所以几个丫头也都放得开了，纷纷拿起属于自己的那份钱。景文抓着小钱包，满眼都是小星星，幻想着可以给自己买什么东西。大家凑一凑钱，再买点布吧，每人再做一件新衣裳换着穿，旧衣服就丢了，或者给别人吧。几个丫头都是满眼放光，毫不犹豫地把钱贡献了出来。锦衣你变了，曾经那么懂节俭的人，现在居然想着丢掉旧衣服，很好，我喜欢，以后继续保持。一段时间后，随着大家的熟悉，各司其职，酿酒技术也愈发熟练。穿越古代，浪天不仅疯狂买丫鬟，还让他们全家都来上班，成为古代最良心的资本家，靠着酿酒实现了年入5000两。货准备好了吗？锦衣姑娘，已经好了，就是柴火快不够了，我们把附近的树都砍完了。我知道了，看来要准备花钱买柴火了，买炭也行，不过那样支出有点高，回头我和老爷商量一下，这批货先送到镇上去再说。在清流镇，普通酒水一斤价格在10文到30文左右。浪天带着中流酒去和镇上酒馆的张老板谈了一笔生意，讲了讲自家神仙醉的好，又讲了讲未来的发展趋势，然后酒馆就兴旺了。而随着浪天一波邀请富户免费品酒，神仙醉之名也在清流镇一炮而红。锦衣今天是第一次来查账。锦衣姑娘您来了，这是账本。锦衣仔细地查看着账本。起初锦衣来查账的时候，方掌柜还有些不屑，毕竟一个13岁的小丫头来挑他这个干了半辈子掌柜的错，
他觉得就算他做假账，也能让这丫头看不出破绽来，结果马上就被打脸。锦衣很快就发现了问题，这里有点出入，方掌柜你看一下。方掌柜赶忙拿过账本仔细一算，确实发现对不上。锦衣姑娘真是慧眼如炬，确实是我算差了。方掌柜立马承认错误。自那以后，方掌柜对锦衣佩服的那是五体投地。要不是锦衣只是个13岁的女娃，估计他都要跪下来磕头拜师了。对了，方掌柜，还有一件事，现在神仙最供不应求，因为产量有限，迫不得已，我们只好涨价。那要涨到多少钱呢？对外售价200文一斤，店里进货价100文，直接翻倍，这是在抢钱啊！以后售价有变动，我会及时通知你。神仙醉运过来都得好几天，你要怎么通知我呢？这台华为 Mate 60你收着，到时候价格有变动，我会通知你。不是，你就这么扔过来，我没接住怎么办？没那么容易摔坏的，昆仑玻璃听说过吗？抗摔耐造。那这个归我了。等等，你要自己去左下角领就行，要我的旧的干嘛？不要钱吗？不要，左下角的华为 P70 Pro 和苹果16 Pro Max 都不要钱。这么好，那我试试。由于神仙醉是由张老板的原酒兑出来的，所以张老板心想，既然神仙醉都涨价了，那他也要涨涨他供应的原酒。于是张老板舔着个脸笑道：锦衣姑娘，既然神仙醉涨价了，那您看这原酒的进货价。听到此话，锦衣脸上职业化的笑容渐渐消失，露出了明媚的笑容。对了，张老板，我正好有事想和您说呢。前2天有人登门说想在府上附近弄的酒厂低价给府上供应原酒，我和对方谈了谈。听到这里，张老板的脸都白了。锦衣姑娘，你误会了，我不是想要抬价，我是说我现在原酒产量提升了，但是价格实在没法更低了，毕竟要雇佣人手。原来是我误会张老板了，抱歉，是我的错。没有，是我的错才对，我说话不清不楚的，让锦衣姑娘误会了。随后两人又交流了一些事情，锦衣这才收了银子。这提示我库存不足啊。等等，我先把库存拉满。可以了，你点进去看看。有了。你要的话也可以去试试，像这样下载，然后再解锁祖龙神兽和满级 VIP， 无限触发全屏龙吼，花2天技能升上1000级，这些都轻松的很。这么好，我现在就试试。在外面行事稳重的锦衣刚回到家里，就露出几分少女感，开始吐槽：老爷，那张老板靠着咱们的酒赚了不少，却人心不足，看来过些日子就要把他给踢开了。你可是大管家，这些事你自己决定就好了，我就负责拍手叫好。老爷，现在我们每天出900斤，以后估计要买柴火，但是用不了太多，除去成本和分成，也就是说每天收益14两多，1年下来就是大约5000两。锦衣被自己算出来的数据吓了一跳。天啊，1年5000两，要是种地，恐怕得有万亩良田的大户人家才有这个收益吧。其他几个丫头也跟着兴奋了起来。锦绣露出傻乎乎的笑容，此时锦绣的脑子里已经出现了画面：大鱼大肉，烧鸡大鹅，应有尽有。老爷，那我们是不是想吃什么就能吃什么呀？锦衣也只是遐想了一下下，但很快就清醒了过来。大家伙想想就算了，才不外露，别被人打了主意。老爷，原酒放在那张老板手里，我不放心。我觉得还是咱们自己弄得好，虽然利润低，但是我安心。我算了一下，要是开一个酒厂，日产500斤那种原酒，大概得需要10几个人。浪天一听需要人手，又能赚补贴，瞬间来了精神。 10几个人够吗？要不要再多点？让大家不要那么累嘛。而且老爷我也不差钱。那就暂定20人吧，10户人家10男10女，应该差不多。好，锦衣就这么干，尽快招人，让那个贪得无厌的张老板知道得罪小女人的下场。老爷你胡说什么呢？你们几个小丫头合计合计吧，我还有事先走了。老爷又当甩手掌柜了。有了目标后，几个小丫头也是开始做起了规划。酒厂建在哪里？多大面积？需要多少材料等等。最后锦衣决定还是收购张老板的酒厂最好。几个丫头干劲十足，立即行动起来。锦衣去找张老板，景文、锦绣、景元去联系粮商谈粮食供应。只有浪天这个老爷躺在家里半咸鱼，不仅得了便宜还卖乖，反而抱怨几个丫头让他没有用武之地。几个丫头都谈得很顺利，各项计划如火如荼的进行。穿越古代，浪天不仅疯狂买丫鬟，还让他们全家都来上班。锦衣啊，我觉得吧，咱们老百姓还是要以土地为主，这样你多费心多找点人来开垦荒地，咱们要多种粮食。锦衣虽然不理解老爷每天赚这么多钱，为什么还要请那么多人，种地能有几个钱，但作为老爷最贴心的小棉袄，还是答应帮老爷不断找人来种。锦衣啊，咱们有钱了，但同样要有责任感。现在的百姓过得苦啊，你不要只找男人，就是老人小孩，甚至是和尚尼姑或是残疾人，只要肯来咱们这里，怎么也得让他们有一口饭吃，这叫社会责任感，你晓得不？
好吧，虽然听不懂。哼，我管你是什么人，只要是活人，每天就能让浪老爷我拿10元补贴。听说了吗？前几个月来的那个人渣又搞事情了。人渣？哪个人渣？哼，咱们青牛镇一共才几个人渣，我说的自然是最渣的那个了。赚了几个钱，尾巴就翘起来了，四处找人开垦荒地。据说努力的一天能赚10文钱。一天10文钱，那3个月不就是1两银子？我不信。我也不信，但是就是有傻子信。哈哈，听说大傻子还不少。酿酒厂目前活不多，大家又都干得积极，每天大半天就干完了，下午3、4点之后就没事了，所以早早的吃完饭，一些男人就围在一起闲聊。今天是开工前的日子吧？你们说浪老爷说话会不会算数？急什么？浪老爷这么大的家底，还能差了咱们这点工钱吗？再等等吧，或者明天才给也说不定。来了，浪老板来了！众人都站了起来，看到浪天走过来，都举起头。大家不要紧张，我又不是来讨债的，我是来给大家送钱的。锦衣，把工人的工资都拿过来。好的，老爷，我马上来。浪老板，您果然家大业大，又换了新手机了呀？之前那台旧的呢？旧手机我直接放爱回收卖了，可方便了，全国近2000家门店，下单就有工程师免费上门回收，价格满意现场打钱。我那台用了很久的华为 Mate 60还卖了4000多，不愧是上市公司，要我说，回收手机、平板、笔记本找爱回收准没错。这么好，等我们拿到工资换了新手机，也要把旧的放到爱回收卖了。锦衣锦绣，这里就交给你们了。放心，老爷，交给我们了。由于是第一次开支，大家心里没底，所以浪天才会来为几个小丫头站台安稳人心，以后这边就不需要他操心了。吴二牛家一共133文，你看看对不对？对的话就来领钱。男人高兴地走过去领钱，简直不敢相信，一个子都没克扣。锦衣接着一个一个点名字，锦绣打着下手帮忙发钱，很快大家都领到了自己工资，这些钱足够他们一家子吃喝1个月了。锦绣，以后管理这酿酒厂的任务就交给你了，我得盯着工地那边。大姐你放心，我一定管理好。也不用太费心，这边的生产任务都是固定的，你只要隔3差5来看看就行，然后每10天来发一下工资就行。主要是供应粮食和柴火的容易出问题，这方面要注意。大姐，我一定会管理好的。锦绣很激动，终于可以像大姐一样帮着老爷做事了，她开心的不得了。而锦绣的爹更为激动，自家闺女也开始管事了，也要成为像锦衣那样有权利的大丫头。他这当爹的可真是太有面子。浪老爷，我是建筑队的老王，这些人都说是来投奔您的，我正好来找您有事，所以就把他们带了过来。麻烦王老板了。锦衣，你去安排一下，先住在前院。正好王老板也来了，那就商量一下，抽些人在我家宅院附近修建一批房子，给这样来投奔的人住。对了，王老板，您说有事找我，是什么事儿？王老板已经思考了很多天了，一直无法下定决心。既然此刻人都来了，干脆一狠心说道：浪老爷，我知道您是好人，所以我想带着手下的人投奔您。带手下投奔我，这是什么意思？浪老爷，您不知道，我们这伙人都是来自一个村子，都是叔伯兄弟。当初我们村子遭了灾，大家伙都快活不下去了。刚说完，王老板扑通一声就给浪天跪下来。我知道了，你先起来，你们干这行也比较辛苦啊。正好最近投奔的人太多，房间不够了，你们就负责建造房屋，就先建100套，不够再说。至于你们的具体福利待遇，咱们再商量。谢谢老爷，老爷的大恩大德，我王长江一辈子没齿难忘。锦文，现在咱们队伍又壮大了，以后我想让你去管建筑方面的事情。听到要去管理建筑，年纪上小的景文有些不知所措。大姐，我行吗？放心吧，什么都不要怕，有老爷给咱们兜底呢，别担心。要是实在怕做不好，就拉上景元，让他也跟着锻炼锻炼。好的，大姐。考核期人数396人，恭喜获得一次团队级抽奖。老王给力啊！几十号老爷们把家里人都搞来，居然来了300多人。正好现在开垦了不少荒地，就搞点农作物让他们去种吧。系统给我抽取高产农作物的种子。恭喜获得红薯种子购买权。浪天看了一眼，果然增加了红薯选项，5毛钱1斤。好久没吃红薯了，给我来20斤。穿越古代，他疯狂买丫鬟，镇子上的人都说他是人渣，却不知他在人人吃不饱饭的年代，让丫鬟全家吃上3菜1汤，还让丫鬟全家来上班。老爷您怎么过来了？有什么事吩咐我来做就好了。不是什么大事，我弄了一些吃食，你帮我把火点起来。老爷您要煮什么？交给我吧。我要烤地瓜，你没弄过，帮我烧火就行。在这年代，
大家还不知道地瓜为何物，于是锦绣娘只好乖乖的照做生起火来。下午忙活了一天的4个小丫头回到院子里，却没见到浪天，就四处去找。结果找了半天，才发现浪天带着几个小孩子指着从来没见过的东西。锦衣看着那张黑乎乎的脸，忍不住乐了出来。老爷，你在干什么呢？呀，你们来了呀！快来快来，一起吃，超好吃的。老爷都发话了，几个做丫头的只能照做。第一次吃到烤地瓜，就感觉又香又甜。晚上再烤几个，我还没吃够。这个东西叫红薯，我喜欢叫它地瓜，我准备以后就种这个东西。老爷，所有皇帝都要种这红薯吗？种子足够吗？这东西确实挺好吃的，这东西产量怎么样？还行吧，1亩地2、3千斤总是有的，至少是一般农作物的10倍。此话一出，几个人手上的地瓜都掉在了地上。锦绣勉强挤出一丝笑容。老爷又开玩笑逗我们，天底下哪有产量那么高的东西，我们才不信呢。不信咱们这就打赌，我要是输了，我就把刚刚从左下角领的这几台3折碟送给你们。左下角不都是骗人下游戏的吗？你这丫头还信不过我吗？别人骗你很正常，但我这边可是亲自下场把关的。你看我刚领的苹果16都在路上了，认准左下角，大家才都能领得放心。真的呀，我也去试试。你们几个小丫头都跟我来，让你们开开眼。告诉你们一个秘密，其实老爷我是神仙。说完，浪天转过头，本想看到几个丫头错愕的表情，没想到4个丫头却都是一脸平静的看着。浪天有些挫败，古代精神建设都这么好的吗？看见活神仙都不能让人吃惊。想到这里，浪天不服气的一挥手，顿时一个线将屋子几乎填满。哇，老爷好厉害呀！不是，你们这反应不对吧？你们不应该害怕一下下，怎么这么容易就接受了？浪天也是在深思熟虑后做出的决定，暴露底牌。毕竟以后还会不断拿出来各种东西，周围人越来越多，很难完全瞒住别人，特别是家里的几个丫头，那还不如现在直接坦白，然后让4个丫头一起帮着打掩护，这样才能瞒得住大多数人。但4个丫头的表现却让浪天完全没想到。你们难道就不惊讶吗？我们又不傻，早就猜到一些东西了。老爷，你天天和我们待在一起，从来没有接触过其他人，所以老爷你拿出来的那些东西只能是凭空变出来的。不过其实我们不在乎老爷你是神仙还是妖怪，我们几个这辈子就赖定老爷你了。闻言，浪天眼睛有些酸，没想到他们这么依赖自己。这几个丫头啊，也不怕我真的是什么老虎精、蜘蛛精的把他们给吃了。老爷给我多变一台华为 Mate 70吧，上次左下角的都被领完了。不用变，这回我给你们申请追加每样1万台，库存很充足，希望大家喜欢。上次没领到的就改这套。这回也能那么快吗？当然，厂商年底福利大放送，不仅每样加码，还有茅台和劳力士手表，上线就能看到领取界面，领到填好地址，直接包邮到家。那我就跟你们坦白了，其实老爷我算是意外来到这个世界的神仙吧。老爷我有些法力，但依然还是普通人的身躯，也会生老病死，所以你们几个可别把我的秘密透露给别人。放心吧，老爷，就算饿死我，我也不会说的。果然是你啊，你什么事都可以拿吃的来衡量啊，当初就应该给你取名叫锦珠的。那我再给你们透露一个事情，就是我的法力取决于我手底下的人数，咱们家业越大，下面人越多，我的法力就越高强。1个人等于10元法力值，2元法力值就能兑换1斤大米。锦衣努力的想了想，然后认真的点点头。老爷，我明白了，锦衣一定会努力让你当上皇帝。我去，丫头，这话你可别乱说啊！你这小脑袋是怎么长的？你不是想让老爷当皇帝，你是想送老爷上西天啊！4个月后，很多商铺房屋都竣工了。锦衣拿着小本子，一边走一边汇报。200多个铺子，暂时只有10几户商家，有酒铺、粮食铺和布铺，但其实都是咱们家的生意。咱们这边人目前还不多，只是刚刚突破800人，算是个小型清流镇，消费力不足，吸引不到商人也正常。不过不用担心，咱们这里的人会越来越多，而且咱们给的工钱高，等于有200个户家庭，只不过大多都是穷苦人出身，不怎么舍得花钱罢了，需要一点点引导。对了，锦衣，咱们的神仙醉现在多少钱？老爷，神仙醉现在已经不在镇上酒铺卖了，都是直接供给一些有实力的大商人，售价500文1斤，一天出900斤，而且没有中间商赚差价，差不多一天50两银子。锦衣这钱太多了，恐怕会被有心人盯上，要早做准备了。明白，老爷，我回头就开始挑选合适的良家汉子，组建军队。听到组建军队，浪天吓了一跳。自从上次暴露了一些东西，浪天感觉这丫头好像要疯了。虽然这丫头没说过，但也能察觉到一点点。她是一心想把浪天往皇帝的椅子上推，浪天感觉有点慌。呸呸呸，瞎说什么呢？
只是民兵团练，什么军队？但浪天想了想，这丫头将来肯定会搞出大事情来。但不管捅出多大篓子，只要自己手里有兵，心里就不慌。于是挥手将一本书塞给锦衣。锦衣，你记住，这本书不要给别人看。锦衣点了点头，看了看怀里的书，只见上面赫然写着几个大字：新兵训练手册。穿越古代，浪天疯狂买丫鬟，而他买的丫鬟却只想一心把他推上皇位。老爷，这个新兵训练手册是干嘛的？要让大家知道为什么当兵，让大家知道吃的是谁的，喝的是谁的，要有荣誉感，这样就不会闹出什么反叛之类的事情。这样练出来的兵才是合格的。要是哪个将领敢反叛，他都走不出军营。浪天之所以这么做，就是想好好的保护这些人，来赚系统补贴。而在锦衣看来就不是那回事了。此刻锦衣双眼放光暗道：我果然没猜错，老爷虽然嘴上说着不想，但还是有那心思的。既然如此，我浪锦衣就算拼尽一切，也要努力将老爷推上那个位子，哪怕粉身碎骨也在所不惜。此时浪天还不知道锦衣的想法，要是知道了，恐怕得吐血。对了，再过些天红薯应该能收了，做好准备。那几天让大家都去收地，工地上停几天不怕。锦衣点点头，除了老爷，所有人都是第一次种红薯，谁也没经验，只有等老爷说可以收了，再去收地。至于能收多少，锦衣心里没底。不过老爷毕竟是神仙，他说2、3千斤，就算差也不会差多少吧。走吧，回去了。锦衣回到宅子里，一群半大的孩子都围了过来。最近都是锦衣在给他们上课。你们都去吃饭吧，吃饱了就跟我来。大家去教室准备上课了。锦衣做的是越来越大，越发体会到知识的重要性。他花费时间精力，不仅仅是想培养一批忠诚死士，还要培养一批能治理天下的大才。等锦衣上完课，走出教室，就发现浪天目光复杂的盯着他。锦衣啊，锦衣，你到底要干嘛呀？锦衣抬着头，一脸倔强的看着浪天，却不说话。两人就这么对视着。浪天无奈的叹了口气，又一次败下阵来。算了，以后上课的事我来吧，保证比你教的好。你只要把咱们这个家经营好就行。而且我正好联系过一个教书先生，我让他明天就来上班。喂，王老先生，您明天就能来上课了，工钱就按之前约定好的。好的，浪老爷，明天早上我就能到。哇，老爷你什么时候又换新手机了呀？之前那台旧的呢？我前几天刚换的，旧手机我直接放爱回收卖了，可方便了，全国近2000家门店，下单就有工程师免费上门回收，价格满意现场打钱。我那台用了很久的 iPhone 13还卖了3000多，不愧是上市公司，要我说回收手机、平板、笔记本找爱回收准没错。这么好呀，等我拿到这个月的工钱，换了新手机，也要把旧的放爱回收卖了。你这丫头以后没事就吃吃喝喝去，别整天忙来忙去的。锦衣此时百感交集，他知道老爷替他上课不是怕他，而是宠他，知道他渴望权力带来的安全感，所以才宠溺的任他胡来。哎呦，臭丫头，别掉小珍珠了，走了，赶紧去吃饭，天大地大，吃饭最大。秋高气爽，万里无云，正是收获的好季节。男人看着手上从未见过的东西，不由大喜。这家伙可真大呀，一个就够我吃了。老爷说今天收完之后让大家一起尝尝，据说味道不错。老三啊，老三，要是早有这东西，我家老三当年就不会饿死了。老三啊，爹想你了。老爷，大事不好啦！大家都疯了，很多人抱着生地瓜啃，一边啃一边哭，又一边笑，吓死宝宝啦！看给你这小丫头片子吓的，问题不大，大家只是太高兴。你安排人去给大家用红薯多做几道菜，等他们情绪稳定了再开工。好的，老爷。老爷，你没骗我们啊？真的好多呀，看样子一亩都不止2000斤啊。那你去找人在不同的地方统计一下亩产吧。好的，老爷，我这就去。老爷，红薯都收了上万斤了，后续怎么办？哎呀，怎么一个一个的来？你去负责卖吧。如果有人想买红薯种子，你也卖给他，把种植方法也告诉他。那咱们定价多少合适呢？现在全镇只有咱们家有红薯，种子的话就卖40文1斤吧，卖吃食的话自然就更贵。我知道了，老爷，我们几个商量一下，然后推出几个菜品吃法，到清流镇去试试水。随着酿酒生意的风生水起和红薯的大丰收，浪天本以为要收1000人会需要很久，没想到这么快就达到了。期待已久的声音终于在耳边响起。恭喜达到升级条件，系统升级为村落级，新增各项功能单位设置权利，获得货币权，升级到下一级城镇级需要5万人。随后浪天高兴地出去，将几个丫头召集起来，开第2次家庭大会。第一项议题，我要建村了，以后这就不是什么浪家庄了，改成桃源村，大家有意见吗？
没有意见呢。我也没有。我们听老爷的，老爷开心就好。浪天看着他们这样，却非常无奈。大姐，你们倒是有点参与感啊！哪怕问问我，咱们这没有桃，为什么叫桃源村也行啊？我都备好桃花源记，准备好好装逼了。你们真是一点机会都不给啊！你们这是扼杀老爷的快乐啊！浪天只能无奈地宣布，第一项全体通过，开始了第二项。既然咱们这是村子了，就得有村长。我推荐锦衣来当村长，谁赞同谁反对？穿越古代，浪天疯狂买丫鬟，不仅建造一个村子，还开了银行和村委。丫鬟却一心只想把他推上皇位。既然咱们这是村子了，就得有村长。我推荐锦衣来当村长，谁赞同谁反对？老爷推荐，那我也推荐大姐当。我也是，我也是，我也是。老爷，这个村长应该由您来当啊，我当算怎么回事？我就是一条咸鱼，我可当不了。我懒得抽筋，可不像你们那么勤快，所以以后我就接受你的领导了。就这么决定了，不许再讨论了。现在开始第三项议题，既然成立村子了，那村子里一些职能单位也得有，比如村长办公室。以后你们几个就每天去那边上班，你们都是村长，锦衣是正村长，你们3个是副村长。听到这里，3个小丫头都是一脸兴奋。老爷，老爷，我们也是官了吗？老爷，副村长也是官呐，是极品呀！别打断我说话，村长没有品，你们都当官了，然后要招一些办事员负责跑腿，村里还要有几个功能部门负责户籍和治安。算了，说太多你们记不住，慢慢来吧。散会。一群人紧锣密鼓地建好村庄石碑，治安所也刚刚成立。3个队长分别是景元、景秀和景文的爹。没过多久，锦衣就召开了第一次会议。现在我把大家的工作划分一下。好的，大姐，你说。锦绣你就负责财政，以后招商工作要做好，让街面上尽快热闹起来。银行的事就按规划的慢慢实施，府上的产业也要打理啊，包括神仙醉和酿酒厂。要是忙不过来，就找几个人一边工作一边培养。好的，大姐。跟你说了多少遍，工作的时候要称职务。是主公。什么主公？是村长。对不起，村长，最近跟老爷一起玩群英风华录，都搞混淆了。那是什么？就左下角的三国卡牌游戏啊！不仅有三国经典角色全新演绎，而且新图宣发，上线就送千抽，武将关羽降临，还能亲自体验3英战吕布等名场面。这要氪多少啊？不需要，签到送李林奇，还随便升级，重置无损。第2天还能自选价值648的95资质卡，降肝减负直接拉满。喜欢就去左下角试试。景文，村里的建设工作你来负责，规划的问题找老爷，建设的问题多和王管事沟通。王管事多辛苦了。没事，村长不辛苦，我现在过得可比以前舒心多了。还有就是景元，你以后负责村里的治安管理工作，有什么问题要及时汇报，不要出现纰漏。之所以这么安排，自然是因为景元年纪最小，所以让他负责接受人最多的岗位锻炼，而且村里人也不算多，不会出现什么大问题、恶性事件什么的。最后就是工资了，治安队大多数都算是编外人员，工作轻松，1天工钱就暂定5分钱。5文钱足够一个人吃饱了，特别是这些编外人员，大多都是年纪比较大的老人，吃不了太多。几位叔伯任队长拿3级工资，暂时定15文钱。闻言，3人都露出惊喜的神色，他们没想到没过多久又涨工资了。王管事和方掌柜也定到这个级别，工资15文。2人听到这个工资倒是神色平静，因为王管事在把建筑队给浪天的时候就得到了10两银子的补偿，而方掌柜以前赚的也差不多是这些。锦衣为了让他跳槽过来，还一次性给了10两。我这个村长拿5级工资24文，锦绣你们3个拿4级工资19文。几个小丫头现在已经没什么感觉了，毕竟吃住都是老爷的，也没有什么花钱的地方。这是老爷定的工资标准，大家有异议没有？没有的话，咱们就把大家这10天的工资发放了。闻言，锦绣拿出一沓纸放在锦衣面前。方掌柜看到这一幕，脸色一变，这是宝钞。这只是老爷为了大家方便才推出的，面值有1角1元、10元和100。纸币现在和铜钱挂钩，1铜钱等于1角钱工资发纸币，携带和购物都方便。当然，谁要是不放心，可以立刻去银行兑换铜钱银两，咱们不搞强制，喜欢用什么全凭喜好。以后的工钱都去找咱们财政大管家浪锦绣，咱们要起带头作用，先把纸币用起来。好了，大家的工作都安排好了，有什么问题可以随时来找我，大家都去忙吧，散会。桃源村村口，一辆马车在马夫的牵引下缓缓走来。下来的人是乡镇里负责收税的官员吴乡老。老爷，咱们到桃源村了。这就是桃源村，竟然如此干净整洁。你去问问这是管事的是谁，是不是那个外地来的粮商？是，老爷。老爷您好，是要租商铺还是其他事情？
我没来过这里，就是好奇，这村子比镇子还气派。那我就给老爷您介绍介绍，这条街空着的商铺都可以租赁，头3个月免租金。老爷您一看就是富贵人家，虽然肯定不差这点租金，但是谁也不会嫌钱多烫手不是？桃源村现在百废待兴，人口不断流入，这里的工钱也很高，消费潜力巨大，未来可期啊！吴香老觉得这小子年纪不大，但是嘴皮子是真的溜，说话也好听，就跟他聊上了，听到很多从未听闻的东西，还顺手租了个小铺子。反正3个月免租金，只交了1点押金。虽然他还没想好做什么买卖。老爷，那我们还去他刚刚说的银行看看吧。不用去了，那小伙子已经跟我说了，对面是干什么的了，我才不会去吧，银子换成纸呢。就算那小伙计奸猾如鬼，也休想骗过老爷我的火眼金睛。还说什么火眼金睛，也不知道是谁刚刚交了押金租了铺子。